肺功能測試其實很簡單，只要你記住這個口訣，就是深深吸、急急呼和長長吹，就可以記錄到你呼氣時候的流速和流量了。這裡有一個很簡單的肺量計，首先深深地吸一口氣，直到你不可以再吸為止，然後向著紙筒直吹，吹的時候雙唇要緊貼紙筒，小心不要漏氣啊。另外吹的時候要用盡力，一路吹一路吹，過程大概要持續6秒或者以上，直到醫務人員視停為止。休息之後再重複測試3次或者以上，醫務人員會篩選最合適你的度數，然後根據你的年齡、身高和性別作一個評估，有需要的話可能會叫你使用氣管擴張劑，在10至15分鐘之後再重複測試，看看你的肺功能有沒有改善。肺功能測試儀器有很多款，剛才我們介紹的款都是比較簡單的，方便在病房或者在診所裡面使用。另外有些肺功能儀器它是接駁了微型的電腦，不單止更加精確，也都可以將流量和流速即時地顯現在熒光幕上面。有些大型的肺功能測試儀器更加可以測試肺部其他的功能，譬如肺的總容積或者氧氣能不能夠很有效或者迅速地進出肺氣泡等等，這些全部都可以幫助我們測試肺部的功能的。